啊，我是我们今儿价格都没有一个整。太漂亮了，太美了，这海。去够网了，兄弟们啊！这是什么？石头，哟掉了，这一网这么多，咱应该下几网这。回港了，兄弟们啊，收获满满。待会儿看看我们钓的鱼，啥鱼都有。这是个柠檬，网这边鱼确实挺多的。咱们今天晚上打边炉。哎呀，今儿可是一场硬仗。不要这个，我们西安人是这么喝的。海钓了3个小时，兄弟们收获满满。这么硬的菜，咱不喝一点香花吗？摘要：中国高端酱酒代表品。这不是广告，真的是好东西。太漂亮了。先醒一下酒，这就是糟粕醋，这比冬阴功有味儿，又酸又辣，过瘾。你还是会吃，你还搞个刺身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逮的海胆，我们的那师傅啊。